可能颁奖，然后想说给他一点动力，然后来一点不一样的合影，我都觉得哎，这是可以做的事情。四岁差吗？对。我听到就说好开心啊，就是他知道我，他认识我。岳振华，你真的是我的贵人，真的是谢谢你。被称为富邦神秘的爱情战力神秘力量。感谢你，因为这个样子让我们的刘俊豪获得了非常出色的成绩。对网友这个大批的这个蜂拥的留言啊、哎，你怎么回答大家对你的这个盛赞跟评论？是，就是大家要觉得是粉红泡泡也好，大家要觉得是就是互相帮助也好，就是我都 OK， 我不排斥。我非常欣赏你的落落大方，在这个 MVP 受奖的时候，你主动的伸出了爱情的一半，然后。接下来刘俊豪的那一半做成今年我觉得开赛以来最经典的画面，我就觉得一开始可能颁奖，然后想说给他一点动力，然后来一点不一样的合影，我都觉得哎，这是可以做的事情，对。但是到后来大家好像就吃瓜吃得很开心，在刘俊豪安打的时候，然后就会大喊我的名字，就是我其实就是会觉得很好笑，然后很常就是在他上场的时候，我通常那个表情都是没办法管理好的，因为大家都会疯狂的。我有看到你很羞涩的那个笑容出现，就很害羞啊，你不觉得很害羞吗？你对于四岁差这个事情，你可以吗？四岁差吗？对，有点不行。小四岁就有一点会觉得说是小弟弟，我其实还是要靠感觉啦，我非常靠感觉的。那你喜欢哪一种类型？我喜欢的类型非常特别哦，就是这个人要非常的有反差萌，可以外表冷酷一点，那私底下就是可爱。前阵子蛮红的那个《黑暗荣耀》的李道宪、哎，就是里面那个男医生。哦、对对，因为他在哎、欸，他跟宋慧乔也是姐弟恋啊。哎哎，刘俊豪，你还有一丝生机。好，希望俊豪有反差萌，好不好？2008年那时候是男女 girls。球队都不在了，你还在，我觉得这个需要好好的那个称赞跟致敬一下。是，对。你现在看看你，对不对？你也现在可以跟岳振华一起同场应援。岳振华，你真的是我的贵人，真的是谢谢你。因为他的歌曲跟舞蹈让我很有感觉，然后再加上因为他的打击，因为他是越打越出色嘛，所以我今年就是有好好发挥他的应援曲，然后没想到就是他的表现也非常亮眼，所以呢连带的我才有机会在你看台湾大赛才可以教他，所以当他音乐一下的时候就觉得天哪，我的机会来了，快点。只是他可能多多少少知道就是我会跳到应援，他知道我很浮夸，所以有时候练习他们在练球或是他们在拉筋的时候，我经过他会说哎，凯蒂是凯蒂耶，我听到就说好开心啊，就是他知道我，他认识我，所以这个是我唯一觉得小确幸很庆幸的事，就是哎，能够被记得被知道。因为应该也不是说感慨啦，因为你看我跳那么多年，你觉得我资历很深，可是其实很多人不知道。